大家好，我是阿雄。上期节目带大家去看了在墨尔本东北面的 Marysville， 那么就有小伙伴说了， Marysville 太远了，有没有相对比较近一点，公共交通能到达，可以体验 Australian Bush 的地方呢？那今天阿雄就向大家推荐这个在墨尔本东部的1000几台阶 1000 steps。 如果你从墨尔本 City 出发，可以乘坐 Belgrave 方向的火车，在 Upton Tregarley 站下来，就像刚才的影片那样，出站后沿路往东走，大概1公里就到了。那为了纪念二战时候澳洲军队在巴布亚新几内亚的科科达小径上和日本军队的战斗，澳洲政府和退伍军人将丹龙山国家公园的这一部分作为遗址的纪念地。平时呢，会有很多健身爱好者啊、游客啊，会来这里爬山，体验着 Australian Bush 的感觉。在 YouTube 上也有人专门数过，其实一共有776级台阶。我个人认为可能大概要走1000步能走到山顶。终点的信息牌上有张地图，从地图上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我们来的时候的停车场。我们沿着这个山路一直往上爬，这现在到的这个终点，终点这个地方也有一个停车场。前面视频我主要向大家演示了坐公共交通来这边爬山，但我知道大多数小伙伴还是会选择开车来这里。现在我贴上这两张 1000 steps 不同日期的繁忙程度，大家可以看到在周末这边是非常拥挤的，所以周日假如你8点以后才到的话，是非常难找到停车位的。那这期节目我主要是想向大家介绍如何周末开车来 1000 steps 爬山。好了，今天这个节目的正片现在开始，我要带大家去找这个终点的停车场。今天天气不错，挺风和日丽的，我们下午没有课，这的确挺爽的。我一大上午早早的跑去来爬山，心里琢磨着大学生活是多么美好呀，心里琢磨大学生活是多么美好呀。啊，我人来都来了，但是没有停车位啊，没有停车位啊，这找不到停车位，我怎么爬山呢？啊，这找不到停车位，我怎么爬山呢？这可怎么办呢？今天是2月17日，农历正月十三，现在是澳洲东部时间大概8点60分。这停车场已经基本上没有空位了，而且你可以看到很多人都停到山路上去了，前面山路上停的满满的都是车啊。你看这辆车它就停在了这条路边，哎，正好塞了一个位置，我想想还是算了，这个地方如果穿马过马路的话其实挺危险的，这个都是双实线，车都不能过，你人怎么过呢？对不对？哎，我转一圈给大家看看大概路边停了有多少辆车啊，我带大家去看一下。要找个地方 U turn， 嗯，前面找个地方 U turn 吧。
哇，还没停呢，这还在坡上呢。哇，热爱爬山的人实在是太多了，都停到这发卡湾了。这就是那个发卡湾，我们慢一点，然后接着开，接着沿山路往前开，然后过一个90度的弯，哎，再往前开一点，可以看到右手边有一个叫 Cortex 加油站，然后我们在这个地方，在前面一个路口 ，Churchill Drive， 丘吉尔车道，在这里左拐，啊，不要进的土路啊。往前开，先看，哎呀，讨厌！往前你会看到一个黄色的闸门，黄色的闸门这边你就可以停车了。这边大概有12个停车位，现在很空嘛，你看还有很多停车位，我们随便停一个好吧，我们随便停一个，随便停一个。我们下车去看看，钥匙拿了，走。啊，下了车之后，我们往回走。前面很多人聚集的地方就是，前几排就是终点了。好，我们到了，就是这个平台。好了，往回走吧。在这里停车有好处，就是，你必须起码完成一个上坡，因为你车子在上面。另外需要注意的是，这个闸门在9点钟会关。如果都停满了怎么办呢？我们可以继续往前开，前面就是 One Tree Hill Picnic Ground。独木岭野餐地。看这还没有停满，就是沿这条路一直往前开，前面开了往前开之后，它会有一个有一个圆圈，有一个转盘，停车位就在那个转盘的附近了。然后你从这里再走回One Sound Steps 的终点的话，也就大概5分钟。这是这个转盘了，就是转盘了。然后我们转一圈，转一圈。前面有3个，再往前，这里有2个停车位，好，我们就停在这边吧。
哦，这是残疾人的位，这是残疾人位，那我停这儿吧。停这儿，我停这儿了啊。Tree Hill 了，就是这样一个野餐地啊，你可以放个野餐布，就是开可以在这野餐了。嗯，这里是有 BBQ 的台子和那个亭子，但是据我所知，这 BBQ 已经坏掉了。这里两个亭子。BBQ 台，然后那边是个厕所，那边有个厕所，在那边是个厕所。然后这沿着这条路一直走回去的话，就能到千级台阶的终点了。然后另外向大家介绍的是，这边有一条小路，给大家看一下，那边是停车场。这前面是那个转盘的出口，然后在这个地方有个很不起眼的小路，然后你可以沿着这边一直走。这个路径在谷歌地图上有标，你看这边都，他们都帮你开好了，有一个很明显的一个 track 的痕迹。然后你往前走的话，前面会有几个岔路口，往左的话就是去 Ferncharle Station， 往右的话就是 Boronia Station。你可以根据谷歌地图的导向，我有一次傍晚走过那个 Boronia 那条路，还是很漂亮的。那今天你运气好的话，可以看到小袋鼠啊，甚至还可以看到鹿。没有人打扰，你可以看到这里跟刚刚山路上面停的车相比的话，这里还是比较少的。好了，我们回去吧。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祝大家好运，下期再见。